我现在太原火车站，马上要坐车去宁夏银川了。那里有个表啊，看一下，现在已经晚上的10点20了。我是11点多的车，还有1个多小时发车。明天早上9点多到银川，要坐9个多小时。买了个卧铺啊，你们坐过晚上的长途卧铺车吗？那种绿皮车。现在进站等车了，都这个点了，没想到广场上人还挺多的。现在去北京需要有核酸证明，去其他地方不需要啊。太原站一共有4个候车室，我坐1287次，在第1候车室，就是这里。这次为什么要去宁夏呢？其实本来要去陕西的啊，但是陕西现在好多景点都关闭了。西安很多景点关闭了，而且西安举办全运会嘛，全运会它管控的比较严，所以我先去宁夏，再去甘肃，到时候就10月份了吧，然后再去陕西。现在等车的人还挺多啊。我们山西现在也好多地方都关着呢，平遥古城、壶口瀑布现在都是关闭中，所以山西也没什么好玩的啦。去甘肃和宁夏那边我还没去过，挺好奇的。好多人问我去不去新疆啊？新疆今年就不去了，明年再去吧。今年夏天是先在北方玩，天气冷的时候然后再去南方啊。目前就是这样计划的。就坐这个车，这是从青岛发过来的。太原的晚上还是有一点凉啊，我还穿着短裤呢。看一下晚上的绿皮车里面是什么样啊？卧铺车，好黑呢，关灯了，都睡着了，都坐满了呀，现在。酒店时候，那个一次性的毛巾，擦一擦脸吧。在火车上就这条件，昨晚都没有睡好啊，断断续续睡了几个小时。这车上打呼噜的人很多，我这上面住了3个女生啊，晚上还聊天呢，特别吵。这女生打呼噜也挺响的啊，这一个隔断住的6个人，避免不了很吵啊。看我走的时候啊，带了一个我们当地的牛肉，平遥牛肉，早上就吃这个吧。马上到银川了，那边有很高的一座山呢，那就是著名的贺兰山。到银川啦！现在早上9点54分，坐了1夜的火车呀。出站了，银川站。这火车站挺有特点的，盖得挺漂亮的。现在有这个行程码、绿码就可以出站啊。没有去过中高风险地区的人都可以的。像我们山西全部都是低风险地区。宁夏也被叫做塞上江南。